2016树林之美元宵嘉年华灯会即将在2月20到2月27登场，已有不少彩绘灯笼布置在庙方，民众参拜的时候可以顺便欣赏。象征猴年的主灯也在庙前现身。2月20当天将由镇南宫、海明寺、树林区公所及地方重要人士共同点灯。啊，那20开灯了后呢，保安二家。卡早是保安二家拢封街吼，也所有的灯幕，啊个所有的这个摊位，红旗之美，一切单位拢伫内底。啊，今年呢有较扩大，像那车头吼，然后人坐火车，啊是要火车落来，要来像那，啊是要来看灯会，伫迄个大厅顶头就有啊。啊，对中山路吼，啊延伸到这里，伊个大暗路节目，咱像那拢总有180多个节目，拢直接咧表演。啊！你来看到咱那群那人才啊，足足有余。无论吼啊，这个有舞蹈也好啦，国管乐、国乐哦，啊个踢踏舞的吼，啊个这个街舞啦，即马少年的哦，出来你跳有够水啦，无输电视台。啊，希望大家先进台阶，那路过哦，也值得来参观。树林之美元宵灯会开始于民国92年的三阳开泰绕境祈安活动，95年扩大举办灯会，至今已有14年了。除了地方社团踊跃参加之外，来自各国各界的宗教团体也热情响应，大家齐心为台湾祈福。目前镇南宫庙前广场已布置了各界赞助的灯幕，庙里也悬挂了各级学校彩绘灯笼比赛的入选作品，供民众来欣赏。以往灯会的主要活动集中在镇南宫广场及保安二街，今年特别再往中山路方向延伸至树林车站大厅，希望可以让搭火车的民众也能感受到地方节庆活动的热闹。树林灯会从2月20正式启动，为期8天的灯会活动将在镇南宫广场和保安二街举行，民众可以继续来感受元宵前小过年的欢乐气氛。数位天空新闻树林报道。